如果21号不是世界末日的话，那就准备好一起去看跨年烟火吧。101的烟火秀每一年都是跨年的焦点。今天101公布的模拟画面，这一次主打的是法式精致风格，而且还使用了冷光低烟的烟火，再加上 GPS 定位发射，要把这场声光飨宴发挥到极致。 配合古典音乐的节奏，台北101在夜空中璀璨如花，打着曾经为雅典奥运、埃菲尔铁塔120周年、杜哈亚运等活动释放烟火的招牌。这次法国团队要怎么让大家惊艳？先让大家一睹为快。 去年一样，释放时间都是188秒。今年除了要走精致唯美风，还要挑战在顶端释放烟火。那这一次我们又尝试了在我们的塔尖上面铺设了烟火。那像刚刚模拟动画上面会有烟火射出来，所以我希望这次能够成功的表现出来。今年烟火特地从西班牙引进，冷光低烟的特性让烟火的色彩更饱和，也会减少烟雾干扰，排烟量估计会减少2/3。 这次还要采 GPS 定位发射，希望能提高烟火的精确度和细致度。音乐表现也是这次的重点，要民众在视觉和听觉上达到双重享受。然后这次这个团队也设计了一首音乐叫《火鸟》来配合这个烟火，那我们将会提供下载，然后大家可以配合的欣赏。 有别以往气势磅礴的风格，101今年特别重视精致度和设计感。 狂打法式高雅华丽风，民众买不买单就看101在2013年一开始188秒的关键演出。UDN TV 黄彦忠、宋文茜台北报道。